在纽约，超过半数的居民都是租房者，但不是人人都知道租客保险。究竟租客保险值不值得购买？它又能保护租客何种损失？那你自己的东西，那是要你自己负责的。你的东西如果烧没了，那谁来承担你呢？本期安家纽约带您了解不可不知的租客保险。Emma， 你好，欢迎您做客安家纽约节目。在之前我们的节目有谈过，拥有房产的人一般都会买一个房屋保险，但是在纽约啊，60%以上的人口呢都是租客，那么很多人不了解，实际上还有租客保险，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租客保险的话题。首先我带很多的观众先问你一个问题，很多人会误认为说我租在房东的房子里面，房东已经买了房屋保险，为什么还需要有一个租客保险？这是一个非常常见的问题哈，就是说大家就觉得哦，对啊，作为一个我已经付了房租了，然后不是应该我出了什么事情，房东都应该去承担嘛，对不 对， 对，而且房东也已经买了保险了，我为什么自己要买保险？对，那其实房东自己买的保险哈，他只是如果出了什么事情，比如说着火了啊，他只是保险公司会理赔这个房东他自己本身房子的主结构和房东属于房东的财务。那你自己的东西，那是要你自己负责的。你的东西如果烧没了，那谁来承担你呢？如果你没有这个租客险的话，会造成你一些不必要的一些财务上的损失，会影响到你以后的收入上的损失。对，所以租客保险啊，实际上还是有必要购买的， 对， 对不对？所以租客保险如果从这个险种方面来说的话，它具体能够保障租客哪一方面的损失？租客险它有两大类哈，就是它保的里面的内容，一个就是个人财务，就是你自己属于你自己的东西啊，你自己的东西，比如说是看得见的一些东西是什么？你的电视机呀，你的沙发呀，衣服呀，就是你的个人财务。在比如说着火了，不小心，或者是这个有人进去偷窃偷了，或者如果这个水管爆裂那这个水呢，造成一个对你的财务上的损失。我曾经有一个客人呢，他就是天花板就是因为这个水管漏水之后呢，天花板就是没有办法承受这个重量，就整个天花板就塌下来了。然后他就是把家当然就是卧室里面的东西，床什么东西都压坏了，好在他就是有这个租户险，那可以就是帮他承担这方面的损失了哈。其实你可以想象当时是什么样的一个情景，你回到家里就是一片狼藉了，对不对？对。还有一个就是第三责任险。第三责任险很多人对他们不是非常了解，说我一个租客有什么第三责任险呢？对。那你想想，比如说你这个房子着火的原因是你不小心你造成的哈，就是如果你忘了关炉头，或者你在家里点个蜡烛，因为有些时候气氛嘛哈，挺好的，那这个火焰蔓延到隔壁去。还有就是如果你家的水龙头忘了关了，有些时候我们做的事情就忘了，这水漏到楼下去啊，或者怎么样造成他人的损失的话那这方面的责任险这个租户险里面也可以帮你承担这方面的风险。或者是你的客人到你家来做客，不小心在你家里面摔倒了，没有错，对不对？在你租住的这个单元里面摔倒了，对，那这个人的医药费是不是也可以由租客保险来 cover 一部分？那就要看是不是你的过失，比如说你地上有滩水，或者你地上有个洞了哈，那种情况比较难发生。但是如果你租的是那种房子的话，那有可能，对不 对， 对，那造成他身体上的伤害的话，那他有后遗症的部分，那就会变成第三责任险去承担，也是由租客保险方面没有错一部分。对，你的房东是绝对不会承担这方面的这个过失的保险的。 对， 对。那么租客养的小狗如果咬了邻居，咬了邮差的话，是不是也会在这个租客保险里面能够保障？这种事情偶尔我们也会听到哈，的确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那如果小狗咬了你的这个邮差，那要看你的保险公司，如果你有这个租户险的话，是不是有这方面的承保的范围？因为有些保险公司他有可能问你的时候，他就是在有问答哈，他就是说你有狗的话，有可能我根本就不会
担这方面的风险。那有些保险公司说啊，要看看你这个狗大小，或者说你狗养狗的用途是干嘛。如果你是来看家的，那它肯定有一定的攻击性了哈。所以每个保险公司会不一样，那你还是要跟你的保险公司问问清楚，这是不是承担的范围。对。那我们的华人家庭啊，有的时候这个财产啊，确实还比较贵重。对，我们华人家里可能有一些珠宝，有一些现金，有一些名画，那这样的贵重的物品如果受到损失的话，是不是租客保险也能够保障啊？这是也是有非常非常好的问题，因为我们经常会听到说，那我家里就是现金放了多少哈，或者是说我的结婚的时候有这个收了多少龙凤镯啊，这个首饰哈，所以呢，这个是不是我买了租客险，我就可以安心了以后，对不 对？那我想要在这边就是说提醒大家一个，就是说，有些个人财务呢，它是有一定的限额的，你的租户险在里面，就是你刚刚提到的现金哈，珠宝还有名画哈。现金珠宝呢，现金最好放银行，珠宝最好放保险箱。你有名画的话呢，是有另外一种保险去投保的，因为这些限额，像我来打个比方，现金一般自由投保200块钱，那也就是说现金你就是损失了几千几万，是可能的保额来讲只有几百块钱。对，没有错。那是因为你很难让保险公司去证明你大概放了多少现金，对不对？所以保险公司只能说常理上来讲你家里会有放多少现金。那珠宝的话也是很难跟保险公司讲我有多少。我前两天刚刚有个客人，他说我有个10000块钱的这个手表被偷了。那你的这个里面是不是有承包，对不 对？那就是说像珠宝的话只有1000块钱租客险里面，如果你有很名贵的珠宝，你一定要佩戴的话，特别像结婚戒指啊，这是非常有意义价值的东西，它都是要另外去投保的哈。那我们可以以后再讲它是怎么样投保的方式。那还有名画也是你要挂在家里的，所以我的建议都是给大家钱放银行，珠宝就是放保险箱，如果不用的话，这方面就是他赔偿有限额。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华人经商，对不对？很多人做生意，他偶尔会带一些，就是生意上用途的东西回家。那生意上用途的东西回家的话呢，比如说有个手机商，对不对？对，带了十几台手机老板，手机店老板。对，我今天进了，比如说100台的 iPhone 手机，是那刚好不放到店里面仓库里面，我先带回家。对，因为第二天我要去批发给客人嘛，对不 对？那你这个手机带回家，它属于商业用途，不属于你个人财务，它就不会去在这个承保范围之内，它只会大概有1000块钱的理赔。那刚刚你说的就是说我们提到说商业用途，还有这个是财务上的损失。那如果说你有你的家好租了，这个本来是给你个人就住的，如果有个办公室是变成一种商业性质的方式在里面住的话，它在里面也会不会在租客险，因为租客所谓的租客就是给你个人居住的用途。如果是有商业性质的话，刚刚我们提到如果有个办公室啊，或者你在里面就是说是开一个小型的手机的这个配件啊什么的哈，那这是不是在保单的投保范围之内。对，所以你该理清了这个租客保险究竟能够保障些什么，不保些什么。在不保的范围那边，我还想问一下，有没有一些险种也不在租客保险的保障范围内？比如说如果是洪水引起的一些损失的话，现在就是纽约的天气也是变得就是多变，对不对？我们都说这个 global warming， 所以呢，像前几年的这个 Sandy Hurricane 啊，或者怎么样，那我们水现在大家成为一个大家经常关注的问题。那我在这边要跟大家讲说洪水哈，洪水是没有在租客险里面的。还有就是说有个人 intention， 我们所谓的就是你故意造成的一些损失，也不会在保单的投保范围之内。还有就是说地震啊，如果你是故意造成他人身体受伤呢，等等，
都是没有在保单的范围之内。那我要在这里要讲清，每家保险公司有可能它不承担的范围和承担范围都有不一样，所以你在购买你租户保险的时候，请跟你的经纪啊或者是保险公司要了解，就是详细一点点，因为不能一概而论。我们在这里对，所以刚才了解了这个租客保险到底能够保障些什么。那很多人可能会问说，这个租客保险这个保费到底贵不贵？如果很贵的话，那算了，我就怎么讲呢，我就不一定要购买，我就侥幸一点， 对， 对不 对， 对。那如果是这个租户保险很合理的话，哎，我不妨去买一份。是是，有些保险是强制性的，比如说是我们的车子保险，租客险是你自己选择要不要去买，所以会不会很贵啊，这个如果贵的话就是负担不起哈。其实租户保险就是说它的这个价格非常好，经常就是你的一些零花钱，你开场电影的价钱每个月就可以给你买一个住户保险。对，那所以这个保费来说的话，在市面上基本上大家是在什么样的一个这个价格范围之内？保费的话要因人而异哈，因为就是说你家里有多少东西，那要看你投保的保额是多少。有些人家里有可能只有几万块，有些人家里就是很喜欢买很多东西，那这样子的话有可能从几万到十几万都不等。这是讲保额。对， 对， 对，讲保额。那然后就是说价钱就有可能会不一样嘛哈。那经常见到的就是100多块到200多块，这是我们经常会见到的。这是讲月费还是年费？是年费。哦，对年费。对对对，如果是月费的话，很多人要好好考虑了。那年费100多块到200多块，有可能就是十几块钱。我刚刚讲，你看一场电影的价钱。对，就是，每个月看场电影的价钱是投保了，就可以让你有就是把自己的个人财务和这些责任险这方面的风险都转移给保险公司去帮你去承担。对，我们提到这个保险啊，可能还有一个名词大家也要关注的，就是自付额。对不对？这个在租户保险里面有没有自付额？自付额哈，租户保险就好像车子保险一样哈，它也是有个自付额。所谓的自付额就是你自己负责的部分，一般是有一个金额的额度的哈。常见的是500或者是1000。我们先来打个比方，比如说你今天家里不小心有人入窃或者是着火了，你的损失是5000块钱，对吧哈？那如果你选择的自付额是500块钱，那保险公司会理赔你5000块钱减去500块钱，就是4500。就是会赔偿你4500块钱的损失。没有错。那如果你选择1000块钱的话，同样的算是我们用5000减掉1000，那变成4000块钱，保险公司会理赔你4000块钱。那所以究竟你是选择500块钱的自付额，还是选择1000块钱的自付额？这关系到你的每年的保费的高低，对不对？对了，你如果自付额选得越高，你可能付的保费就相对低一些。没有错。是这样子吗？对对，就是这样子。如果你的自付额比较低，相对来说你理赔的时候你得到的理赔金额会比较高，所以呢你的保费就会偏高一点。好。所以我们刚才了解了这个租客保险到底保障什么范围，以及保费自付额这样的一些关系。那么下面观众可能就想了解，那好，我觉得租客保险很重要，怎么申请，申请的程序又是怎么样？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呢我们继续接着聊。在纽约，超过半数的居民都是租房者，但不是人人都知道租客保险。究竟租客保险值不值得购买？它又能保护租客何种损失？那你自己的东西，那是要你自己负责的。你的东西如果烧没了，那谁来承担你呢？本期安家纽约带您了解不可不知的租客保险。欢迎回到安家纽约节目，今天这期我们和大家一起来谈谈租客保险。 Amber， 在上半段你已经告诉我们了，租客保险实际上是很有必要的。所以今天我作为一个租客，下一步我打算购买租客保险，我到你那儿去，你怎么样帮助我选择一份最适合我的租客保险？
所以要购买租客保险的时候呢，就是说第一个你要就是先要清楚自己大概要买什么样的保额，因为我们刚刚讲到就是保这个租客险有两大类嘛哈，包括的内容一个是你的个人财务方面，那我们现在就来谈谈怎么样确定你的个人财务应该保多少，对不 对才可以说如果有损失发生的时候可以帮助你就是理赔这方面哈。那你的第一个我要跟大家声明，就是说保险公司不会有人员跑到你家里去给你去清算你家里有多少东西的，所以这件事情呢由你来自己做。那怎么样做呢？我们都会建议就是我们的客人就是拍照啊，或者是拿了个笔啊，或者在家里走一走，看看大概估算一下自己家里的财务有多少，因为每个人都不一样哈，有可能你的这方面的东西你加一加大概是有多少哈，就有个金额。那拍照主要的原因就是说你万一有损失的时候你不是很清楚，自己一下子就忘了自己有什么东西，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未雨绸缪，所以我们先把东西记录下来。那这些证据这方面呢哈，我们都建议你不要放在家里，你可以就是说把这个他们的 data 信息存在一个 USB 里面，照片如果 print 出来也是放在保险箱这方面，是当你的有损失的时候，比如着火的时候很有可能把所有东西都烧了，所以这些是放在家里是会造成你以后的不方便理赔，所以你要把它放在另外一个地方，所以理赔的时候可以帮助你，就可以说哎，我大概丢了一些什么东西。您该说的把家里的所有的财务清点一遍，对，实际上清点的这个过程就是计算出到底这些财务值多少钱，没有错，对不对？这个值多少钱，比如说你估算一下你家里的个人的财务值10万块钱，那也许你的保额就定在10万，是不是这个意思？对，没有错。因为就是我们现在有讲到另外一个误区哈，有些时候就是说我觉得哎，是不是保多少哈，保得多我就理赔的多，那如果你家里只有10万块钱的财务，我保100万，100万，对不对？到时候你赔我100万，对，这不是人寿保险这样说，你觉得你自己要保多少，到时候就是理赔是多少。他保险公司主要给你这个住户险哈，他就是说万一你有什么损失，他把你放到有损失之前，就是帮你补偿，就是你的损失，恢复你有损失之前的损失，而不是让你去盈利。所以你不会说你只有10万块你就投保100万，到时候保险公司会赔我100万，不会有这样的事情。而且你保了这100万，你可以买这100万，但是有损失的话，它只会赔你的实际损失。所以你多付的这个保额的这个保费方面呢，你就自己来说，就是浪费了这个保费，因为你也许保100万。你实际上你每年的保费也增加了嘛，那是一定的，对，那是一定的哈。那我们刚刚讲的是个人财务方面的保额的，对，要怎么样去清点。是的，那我们刚刚也提到另外一个就是第三责任险哈，第三责任险就是万一如果有人去你家里受伤，造成这个身体受伤后遗症这一方面啊，那这个也有它的额度，我们常见的就是30万，律师方面的费用也是租户险里面会提供的，而且不是在这30万额度里面的哈。那30万有些人说够不够啊，你知道有些人听到说啊赔了多少多少钱呢，那当然我们没有一个准确的数据跟你说哎你这30万一定够了，或者要买50万或者100万，就是我们看你自己愿意承担的风险是多少。那如果30万下去你觉得我觉得好像还是有点不安心，对不对？那你可以再选50万甚至100万甚至更高的都可以，你可以跟你的保险公司去查询一下这个价格上面的方面的差距。那并不是说30万到100万是不是我的保费会涨几倍这样子，它不是以这样的一个方式来计算的，所以不要被这个金额吓到你可以就是说以后如果你还没有住户险的话，你可以去就是跟你的保险公司查询的时候，你可以看看这家中间的差价是多少，然后是不是你可以承担的范围之内。对，所以申请这个租客保险，租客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清点自家的财务，确定一个财务方面的一个保额。对，那么同时呢和这个保险经纪商量一个责任险方面的保额，把这两个保额呢都计算下来以后，就能够确定基本上你的年费
你的保费要付多少了、没有错，对不对？那当然还有自付额也会对你有一定的影响，刚刚我们有提到过，对对对，就是你自付额选的高低都也可能会影响你的保费、应该不能说可能，一般都会有一定的影响在里面。好，非常谢谢 Amber 今天给我们谈了这个租客保险，不过还有一些观众有他们个人的问题要向你提问、所以我们来看看今天的你问我答。第一个问题问的是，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可以购买租客保险比较便宜呢？租客保险已经够便宜了，对，还想再便宜？对对 对, 对、但是我们经常说，你知道，如果可以省下来一分，就是赚到了一分钱，对不对？能够省，当然我们要省，是不是？但是的确是有好几种方式，还可以帮你这个从上面本来就不需要，不是很高的这个保费上面可以再帮你节省、第一个就是说像我们 Stay Fun 对不对哈、如果你同时有车子保险和这个住户保险同时投保的话、那车子保险上可以享有10%的折扣，住户险上面也可以10%的折扣，那你可以想这是一个很可观的折扣在里面、那还有一个方式就是说你的自付额的选择，我们刚提到前面的如果你选500块钱自付额和1000块钱自付额，它的保费也会有差距，因为你自付额选的越高，保费会越低。那还有一个就是警钟，好，我们现在讲的警钟会有火警和这个偷盗警两种哈、那一般来说警钟呢，它我们都会保险公司会要求你是一个中央警钟，所谓的中央警钟就是说可以有事故发生，比如着火或者是有偷盗发生的时候，这个信息呢，这个 signal 哈，会直接送到这个警钟公司或者是警察局或者一些是火警公司、那当你安装这些警钟，当然对你来说你的个人的安全上面和财务上面也受到一些保护，而且同时可以给到你保费上的折扣。那你安装这些警钟或者已经安装完了，你都可以跟你的警钟公司去申请要一个这个 certificate， 一般他们都是免费可以提供给你的，也可以帮你减免保费。第二个观众问的是如果购买了租客保险，那么又搬了新家，需不需要重新购买一份租客保险？那是要看你的保险公司而论啊。如果你说从纽约搬到加州，或者是搬到宾州、纽约，就是不同的州，对不对？那很有可能就是你要把这边取消掉，要跟到你新的住的地方的经济重新去购买，因为到底我们是在不同的区域了哈，这个城市州。那如果是在说，比如说我皇后区搬到这个 Brooklyn 或者 Bronx， 有可能你跟保险公司报备一下你的地址，你就可以帮他就可以帮你更换一下就可以了。那有些保险公司因为他说啊你换了一个地址，搬的这个房子又不一样，所以我要重新给你计算但是你不用担心，一般是没有额外费用，他们都是会内部他们应该做的服务里面帮你做好。好，非常谢谢 Amber 今天做客安家纽约，给我们谈了这个大家很多人还不知道的租客保险。所以听你这么一说，我想很多的观众已经意识到了租客保险的重要性。安家贴士：租客保险作用大，费用低廉，贵重物品保额有限，应存放到保险箱，与汽车保险一起购买更加优惠，自付额越高，保费越低。安家纽约节目就是希望成为您安居置业的顾问与帮手，您可以通过电话、电子邮箱把你的建议和意见告诉我们，你还可以通过新浪微博、Facebook、Twitter 来关注我们，与我们互动，获取第一手的房产资讯。想观看本节目更多的精彩视频，请登录美国中文网和 YouTube。 好，感谢您收看安家纽约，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